狸花猫从小就要学习各种捕猎技巧，血脉被唤醒后，它们必须完成独立捕猎才能得到家族的认可。如果在成年前不能完成捕猎任务，这样的猫就会被家族视为只会卖萌的废柴。为了证明自己的血统和英勇，很多刚长出牙齿和爪子的幼年奶猫就开始对猎物发起了攻击。而完成首杀的最好的目标莫过于鼠类，因为它们虽然有攻击性，但对奶猫的生命构不成威胁。所以我们经常可以看到小奶猫对着体型比自己还要大的鸭脖发起猛烈的攻击，可没有压制性的力量，奶猫很难咬到鸭脖、脖子等要害部位。极为聪明的小狸花想到了解决办法，首先它们会撕咬鸭脖，然后顺势骑在猎物身上，吃痛的猎物为了活命会拼命逃跑，待对方体力消耗殆尽之后，小狸花会顺势下口解决掉对手。当然，有些天赋异禀的狸花猫会直接选择正面硬刚，面对如此凶悍的猫，鸭脖反抗得越激烈，它们就会越兴奋，鸭脖的下场也会越惨。所以，这种凶性十足的狸花猫对所有小动物来说都是噩梦一样的存在。有了成功捕猎的经验之后，狸花猫就会化身为杀戮机器。据统计，每年至少有数十亿的小动物成为了喵星人口中的食物，其中包括鸟、小型哺乳动物和爬行动物以及昆虫等。总之，体型没有猫大的一切活物都在它的食谱上。而这些动物中，猫对3种美食最偏爱，那就是鸭脖和鱼鸟。众所周知，猫的反应速度是蛇的7倍，爆发力和从小练就的捕猎技巧甚至比老虎还要强。所以，一旦被它盯上的鸟，感觉到危险的一刹那，就注定要告别这个世界了。甚至有的老鹰在疏忽的时候，也会阴沟里翻船，成为狸花猫的大餐。此外，狸花猫在捕鱼方面的天赋同样让人惊叹。为了抓到鱼，它们会耐心等待很久，然后将稳准狠发挥到了极致。一出手，钢构一样的爪子立刻就会刺入光滑的鱼鳞，借助惯性直接拉出水面，然后一口咬住，却享用大餐。这不禁让人感叹，会抓鱼的喵星人个个都有做狙击手的潜质。有时候吃腻了淡水鱼，狸花猫还会吃点海鲜。所以千万不要觉得给狸花猫吃罐罐猫条就能征服它桀骜不驯的心，因为它吃过的美味和见过的世面远超你的想象。假如你身边正躺着一只慵懒的狸花猫，千万不要小瞧它，因为倒在它脚下的猎物可能比你见过的动物都要多。